们怎么可以这样对赖赏？他为了台湾出国已经很不容易了，走南太平洋如果坠机就掉到海里，完蛋了。红台哪来出电给 Boykin 呢？因为民进党有人考虑跟索马利兰建交，如果你真的建交，你等于是明面着跟非洲联盟对干。索马利亚禁止持台湾护照入境，索马利兰政府未就本案采取积极作为。因为到头来很简单嘛，索马利兰不愿意为了台湾去得罪国际组织嘛，就是我们真的在当冤大头，你知道吗？250万美元连发新闻稿都不愿意啊，这叫邦交国，这叫外交突破。就算是 Google 地图也不敢把索马利兰画出来，你就知道民进党就尬死耶，你知道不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事情是这样的我收到了一个爆料信，然后我去核查了这件事，我觉得真实度蛮高的。来信者呢是我们的一个粉丝，然后他有提到几个非常有意思的内容。他呢直接说了为什么赖赏访菲得到挫败。他说：“历史哥您好，我是您长期粉丝。针对赖清德在4月访史瓦蒂尼被打压一事，我来分享一些上次事件虽是赖方呢强力对外谴责是中方的打压，但外部呢的内部早就乱成一锅粥，我们同仁也为此承受了巨大的压力。外界未必知道，这已经不是非洲国家第一次用国际民航法对台湾进行打压。前年12月，吴志忠外交部次长赴索马利兰出席总统艾莱曼的就职典礼，加大台湾对索马利亚的援助，就触怒了索马利亚，所以当时索马利亚就很火了，你继续的对于叛乱团体进行援助。去年4月，林佳龙访问史瓦蒂尼期间，规划顺访索马利亚，也就是说他去史瓦蒂尼之后，他回程，他本来呢是打算这样的，这个是索马利兰，这是史瓦蒂尼，他本来想这样跑，那你有没有发现这里面要经过多少国家的领空啊？随后索马利亚就发布了航空公报进行反制，拒绝任何持有台湾护照的人员入境或过境索马利亚，包括索马利亚航空管制区的索马利兰，因为索马利兰是没有自己的空军，没有自己的航空管制区，也没有办法单独的用自己的护照出国的，因为全世界上除了刚刚跟他建交的以色列之外，没有人承认他的国际地位，而承认他的国际地位的那个国家都不是国家就是自称主权独立的台独民进党，很疯狂。所以林佳龙最后只好取消对索马利兰的访问行程。我跟你讲这件事情呢，还有一个小秘辛没写在这上面。后来林佳龙去哪里？你知道？林佳龙后来跑去杜拜等了2天，就是进不去。没想到吧？那事实上，非盟用一中原则打压台湾只是表象，根本动因在台湾跟索马利兰过从甚密，通破非盟章程订立的维护成员国主权、领土和完整和独立。我跟你讲，非盟还有一个特点是什么？因为非洲联盟它是希望大家不要动领土，非洲的民主根本不照疆界化，因为现在非洲的疆界你仔细看，非洲疆界几乎一大堆直线，有没有？为什么那么多直线？很简单，因为非洲的这些边际线都是殖民者画的，殖民者在画的时候，他根本不考虑民族的疆界跟整域，然后导致整个非洲现在最大的问题是，每个国家几乎都没有主体民主。或就有主体民主，很难达到80%以上的绝对多数，因为你知道过2/3你才有办法占绝对多数，能够达到个50%都已经阿弥陀佛了。很多国家甚至主体民主就占3%到4%，根本连过半都没有。所以非洲联盟最害怕的就是非洲国家如果民主搞民族独立，那这样子的话，一个民主可能地跨2-3个国家，那天啊，那非洲得天下大乱，会死人的，就英法殖民化的嘛，所以英法殖民，所以非洲联盟非常怵这一种民族独立的逻辑的东西。好，我告诉你关键在哪里。索马利亚的故事其实我们讲了好几次，我这里只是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补充。因为索马利亚它的整个索马利族散布在什么？吉布地、索马利兰、索马利亚、欧加登、肯亚的一小部分。后来这里主要的后来被英国划入了什么？朱巴兰这一块就原本的朱巴兰这么大，现在的朱巴兰变缩小了。所以这事情如果索马利亚族它是一个单一民族它都可以闹民族分裂独立的话，那完蛋了。本来就多民族的国家，妈的，这次真的是什么？就4个字：天下大乱，文死无疑啊！这个事情严重性在这里，所以为什么非洲联盟对一个索马利亚原则非常坚持？
因为真这样玩下去，那整个非洲就是打到天昏地乱、暗无天日。因为非洲有个特色，非洲是人类的发源地，所以就非洲大陆的民族系的复杂程度是全大陆之冠。所有大陆没有一个地方像非洲的民族系这么复杂的，因为它是人类的源头，所以它分裂的非常的散。几乎接近无限可分的状态，应该这么说，单一起源是不对的，但是有一定的单一起源，再加上复杂的民族互动而产生。原因很简单，非洲人的 DNA 是相对单纯跟简单，越离开南部非洲，越往北部非洲走，甚至进入到了亚洲、欧洲大陆，人类的 DNA 的复杂度是越高的。就是有一些 DNA 的异变，就是新增出来的DNA 序列在亚洲人在欧洲人身上找得到，但是在南部非洲人身上是找不到的。屠杀还真的发生。刚果民主共和国里面那个比较娇小的民族在内战的时候，因为他们的肉比较嫩，你懂了吗？在丛林里面没吃的时候，那一些人叫比格米人，就在刚果民主共和国。刚果是整个非洲大战的核心，我讲的是真的。非洲包含艾滋病，包含伊波拉，都是在非洲产生的嘛。最凶险的病毒，为什么？因为非洲一般病毒在非洲对非洲人杀伤力有限。非洲的热带病是全世界最凶的。你知道伊波拉病毒怎么来的吗？是人的尸体来的。艾滋病现在推测怎么来的吗？人类跟黑猩猩运动来的。所以这个事情我那时候我就判断，我没有收到资料，但是我是纯粹我个人判断，一定是索马利亚原则，因为当时赖赏林佳龙让索马利兰发了一个恭喜赖赏首次访非的行程。那台湾在这几年为什么会跟索马利兰有交集呢？因为我们有船长被海盗给扣走了，当时是透过索马利兰来跟海盗进行沟通，虽然海盗是来自邦特兰，所以索马利兰后来这个关系就建立了所谓的办事处，但是一直不敢升级。赖赏上来之后更疯了。那索马利兰也出现一个问题，这一块它是一个独立势力叫 SCC 是另外一个部族，战力很剽悍，把索马利兰国防军给打败了。所以索马利兰呢，它的势力就萎缩到这一小块，这一块竟然独立了，但是呢，它又跟联邦政府眉来眼去，所以他又名义上臣服于联邦政府，所以这事情就全部搅成一层麻花。因为以色列建交，所以民进党大受鼓舞。索马利兰是可以操纵的目标。索马利兰没有钱，非常穷，全国又很爱吸毒他们吸一种烟草叶就反正那种致幻剂成分的。在非洲贫穷国度索马里，它却是很多人宁愿花重金购买的烧钱爱好。So how much for one? $30. 食草人每天购买半公斤到1公斤左右，才能满足对他的需求。对于年人均收入才$300多的索马里人来说，着实花费不菲。你看后面这个国旗索马利亚的国旗是一个蓝底白心，索马利亚国旗是这个，索马利兰国旗才是这个你看到没有？这是索马利兰国旗，所以呢很麻烦，因此呢，就民进党就开始打钱给索马利兰政府，搞得索马利非常火。你跟索马利兰眉来眼去也就算了，我抗议，我警告，非洲联盟技术最严重结果，但是呢，民进党打了$250万给索马利兰政府去镇压 SCC， 但 SCC 依然活跃。但这个事情把索马利亚政府给惹火，索马利亚政府直接禁止台湾人持台湾的护照入境索马利亚。那这个事情就很严重，为什么？因为即便索马利人一直喊着独立，但是国际没有人承认他的护照，直到去年底以色列承认，所以他们的人要出国都要跑到摩加迪修联邦的首都去盖护照才能出国。所以这一禁止之后，你要入境索马利亚是没有办法的。然后就因为这个样子，那据说外交部的官员就在杜拜蹭了2天进不去，蹭不进去，只好又悻悻然的回去了，非常荒谬。所以那3国塞舌尔，然后马达加斯加、摩里西斯之所以拒绝赖赏入境，表面上说的是一个中国原则，实际上是为什么呢？更深层的原因是因为你竟然跑去打钱给叛乱组织因为索马利兰就被非洲54个国家，包含模棱两可的斯威士兰，就是我们讲斯瓦蒂尼，都在名义上认定它是
叛乱组织，结果你竟然一打了250万美元去给人家评判，所以这件事情才这么严重。所以三国因为这个原因就火了，就觉得这实在太荒谬了，你竟然敢打钱给叛乱组织，那这个下去的话，那以后大家里面叛乱组织，你民进党是不是都会去搞？所以三国就联手编了民进党，所以赖赏迷航的原因是从这边来的。所以这整个事情是这样来，然后呢，几年台湾跟索马利亚互设代表处，签署加强海巡合作，甚至介入索马利亚跟索马利兰的冲突，资助索马利兰250万美元。其实250万美元不算很大的数量，但是因为它那个地方武装叫 SCC 啊，触碰到了索马利亚跟非盟的底线。目前全世界包括美国在多处的国家基于一所政策，对索马利兰的问题都不会轻易表态。但赖清德在索马利兰问题上挑战非盟的敏感神经，林佳龙又是搞面子工程、形象工程，支持台湾蒙羞受辱。来，你看哦，2025年4月，索马利亚经起禁持台湾护照入境，所以今天台湾人要进入到索马利兰是没有办法的，除非你先去吉布地，再从吉布地走陆路过境到索马利兰，因为去索马利兰无非就2条路线。一个先到索马利亚摩加迪休，再从摩加迪休转机到哈尔戈萨，不然就是飞到吉布地，再从吉布地走陆上关口。它这里有一个叫罗亚达的地方，这是他们的陆上边境关口。然后它这里有个边关，有看到哦？从这边过境，你看这真的很原始，这是旷野啊，这是旷野，听懂吗？旷野就是没有太多人，当然是有一些牧民啊，是不是有？但没有太多大型的人类聚落啊，因为很干燥啊。你看这个河流。就是干河啊，他们只有到水量很大的时候才会有什么，才会有水入海，不然平常呢都是一些干渠。你看你找不到，这里我记得好像还有一个关口，三国交界点，有一些那个当地的牧民，对，当地的牧民就是这样，你看到？不过我跟你说，你看哦，当地的牧民哦，生活还是比较原始，对不对？这个是不是科技的产物？这个拖鞋是不是科技的产物？甚至。除了当地的这种罩袍子，可能也是当地也是什么，也是工业生产自己去车的，有没有很扯？都住土房子啊！这个是入境索马利兰的唯一一个方法。这有个检查站，这个是标准，有没有？检查站，然后从这边之后就可以入境。好，然后我跟你讲哦，我去回查了，2025年。果然，你知道吗？总统府赖清德赖总统接见索马利兰外交暨国际合作部长，就是他们的外交部长，他真的有去接见。那你看哦，赖清德总统今天上午接见索马利兰共和国外交暨国际合作部部长巴卡曼，感谢索国政府长期以来对台索关系的坚定支持，并表示台索互设办事5周年，各领域都获得丰富的成果。然后呢？来对台索关心坚定支持，并表示今年是台索互设办，然后等，近期威权阵营持续新形态威胁，加强对台索国际参与的打压，因此双边经继续深化伙伴关系，展现民主同盟韧性及捍卫价值的坚定立场。所以我还去核查了总统府刚才那个内文里面所提的内容，还真的他妈的有这件事。然后再来有2个文件我不能展示，是他们的内部文件。然后他给的东西我就是让我确切决定，好，这事情我可以来讲，就荒唐，你知道吗？还有什么？还有包含呢，索马利兰跟我们主动要求部分外宾希望呢，我国医疗院所健康检查，这最扯了，健康检查。他说他们索马利兰访团哦，希望我们可以帮他们来访的官员在台湾进行医疗健康检查，名义叫做实地了解我国先进医疗设施与服务，推动台索医疗合作之助力。他们来访，然后我们还帮他们免费做健康检查，是怎样？包山包海。然后这叫台索医疗合作。台索要怎么医疗合作？索马利兰有什么医疗合作可以跟我们合作？不要扯爆了，他妈有这种事啊！然后更好笑的哦，增加援建，索马利兰总统到我们的办事处说，索马利兰被中国跟索马利亚打压，希望能够人道援助民意，加强军事及财政的紧急驰援，所以就刚才那250万美元的，然后名义上叫做索马利兰东部动乱城市破坏之重建与安置。然后这件事情呢，在今年的6月后来有公开了，在当地有办公开的捐赠仪式。但问题实际上是拿来干嘛？实际上是赞助索马利兰军费，
名义上是重建啊，实际上是赞助索马利兰军费啊。然后林佳龙本来要在去年的4月去索马利兰的，结果索马利亚民航局拒绝台湾核发之护照旅行文件过境，并要求各方更新旅行文件查验系统，并且呢，索马利亚民航局 SCAA 已经通报给国际航空运输协会 IATA 在去年的4月底进行相应注记，也就是说，台湾的护照，中华民国的护照输入到国际的航运就 IATA 的系统里面的时候，你要过境索马利兰会直接被跳出拒绝，因为你有相应的注记。有主权才有国家，有台湾才有中华民国。所谓台独这2个字的意涵。还有2021年资助200万美元购买选民虹膜辨识系统，赞助索马利兰国会及地方政府的2合1选举。索马利兰的国民穷到都在吸毒他们当地又嗑一种致幻草药，然后我们去赞助他虹膜辨识系统。他那个国家哪需要虹膜辨识系统？很重要吗？很重要吗？你建构虹膜辨识系统要干嘛？有意义吗？他正常投票就好，我们都不需要用到虹膜辨识系统就能投票了。为什么我们要赞助他虹膜辨识系统？简单就是送钱嘛，一出手又是200万美元，然后选务工作再资助200万美元投入于实际应用，说这样子会受到彰显该国对民主选举之承诺，广获国际社会肯定，争取更多国际承认。我与英国等理念相近国家共同支持选务等民主化建构工程，体现民主伙伴相互扶持之价值外交精神。各位，你的价值外交精神总共只有400万美元，先资助200万美元购买虹膜辨识系统，再资助200万美元帮忙办选举。所以我要跟大家说，民进党已经疯了一连串的外交受挫，民进党几乎接近疯狂的一个状况。所以各种发疯嘛。最后补一个，今天有一个爆料，纽约时报揭露赖清德出访内幕，官员只准携带随身行李、飞机餐，还有这些。赖清德出访非洲友邦索瓦蒂尼被受到关注纽约时报披露这趟行程有许多秘辛，包括随行人员只能携带随身行李上机，专机每2小时向台北回报，甚至提告这架专机能提供哪些餐点赖清德幕僚和技师行前特别为这趟漫长旅程做准备，只允许乘客携带随身行李，借此降低飞机重量和节省燃料。不过这趟14小时飞行提供的餐点仍达到了商务舱的水准，包括炸鸡和粥。安全顾问每2小时透过卫星向台北回报，飞机选在斯瓦蒂尼当地上午抵达该国，好让赖清德可以立即投入外交活动。报道也提到，赖清德飞回台湾耗时更久，由于中国大陆政府察觉赖清德已抵达斯瓦蒂尼，专机绕过塞西尔、摩里西斯就塞西尔、毛里求斯、马达加斯加3国撤销许可的国家领空，绕行南印度洋。如果飞机满载，导致这场漫长的飞行燃料降到令人不安的水位，懂了吗？可怜跟偷渡根本没有怎么两样这真的是偷渡的行为总统出访吃炸鸡跟粥，真的是穷游，真的好好的人不做鬼，受不了。这没有蹲货仓，蹲货仓可能是死在里面，太夸张了，真的是有够烂，你知道吗？悲哀到这种程度，我都不想讲了。所以我说赖清德真的很糟糕，到底要多惨才会到这种程度我的天哪！台独2个字的意思，其实是在指台湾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是在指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大家细品，有台湾才有中华民国，所以中华民国也是台独。民进党已经发神经了，已经激进于发神经了，完全在发神经的状态。他的台独已经起笑然后蒋万安跟那个沈伯洋吵架，沈伯洋说我们没有台独党纲，说我们只有台湾全图捷育文，台独都可以切你知道郑丽文主席我私下跟他聊那个反核的时候，我摇头说靠，那个反核这件事他们都可以这样玩，我真他妈傻眼。你知道主席跟我讲什么？主席说哎，那没什么了，再搞不过半年他们连台独都切了，是他妈就切了耶！我操！主席是陈玉妍，太夸张了。